竟惹得郡主伤心，请郡主恕罪。父亲要给我指定婚事，真希望这婚姻之事能由自己决定啊。郡主如此受令尊宠爱，令尊定会为您找到您的如意郎君的。宠爱，说是皇室贵胄，可是郡主又有什么不能牺牲的呢？没想到他也被家人裹挟，没有自由。除非我能给自己找个新科状元。选状元做骏马，确实是自古就有。李郎君有状元之才，蟾宫折桂，指日可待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等你了。还真被掌柜说中了，赏娶是假，选骏马才是真。小乔，莫非这怀玉冷桃不合你胃口？没有，我就想一些事情。你莫要因为郡主的事情焦虑。李郎，快尝尝这从岭南运来的荔枝。郡主，不必多礼。我跟你说啊，这是刚从岭南一路快马加鞭裹着冰块运来的，你快尝尝。多谢郡主。小乔，郡主，我要去练习新曲了，我先告退了。驸马，这样也好，攀龙附凤，直上云霄，我也就放心了。李郎，我自幼喜好音律，也学过些舞蹈。若不是生在这帝王家，我想我一定会成为一名舞者，登台表演。奈何这身份就如同枷锁一般，想要登台，却也囿于成见。你说，这富贵跟身份有什么用啊？倘若郡主真的想登台，少游定当全力协助。真的？放眼寻云，无非是其容颜色。酒中有天真妖丽，自然表格。我发自言欢喜面，细坠相处皆看戏。此歌此境，好一幅相隔万水千山，而相思不断绝的画卷呢。脸红足无心细，这舞者虽以纱遮面，眼波流转间，却比那红遍京城的妙音娘子多了些情意缱绻，的确是位妙人呐。谁能得金瓶香道？从来相见且相依，便不成长千岁如今轻抛掷。你的音律可是我教的。非是其容颜色，酒中有天真妖丽，自然表格。我发自言欢喜面，细坠相处皆看戏。小乔呢？自别后，有缘一线愁成对。